南月，天生长了一张利嘴，10里8乡没人吵得过我。这块地姓了30年张，你拿张纸就说是你的，你那纸上盖的是萝卜章吧？今天谁敢再动一颗菜，我让他明天全村大喇叭点名。跟你吵叫啥啊？你娘没教你怎么做人是不是？人家男人没了，你欺负上门，再让我撞见一次，我直接去派出所替你爹教育你。扶贫款拨下来3万，到贫困户手里变3000。中间那2万起长翅膀飞了，今天我就在这儿等到你给我一个说法为止。我妈临终前跟我说，城里的表姐被渣男给骗了。南月，婉晴那孩子让人欺负了都不会吭一声，城里那店都快被那小子吃干净了。你去城里帮帮他，苏家的招牌不能毁在一个外人手里。你长大了，已经能扛事了。妈，你放心，你女儿这张嘴走到哪儿都吃不了亏。我这张嘴不是什么毛病，是非黑白的事凭什么不能张嘴说？江泽，你仗着我姐性子软就把她欺负成这样，我倒要看看你究竟是个什么人。江泽，你仗着我姐性子软就把她欺负成这样，我倒要看看你究竟是个什么人。姐，快1年没见，你咋瘦成这样啊？没事，最近店里有点忙。姐，你这脸色，小身板风一吹就能倒，还想帮我拿东西？走吧，我们回家。月销不到3000，评分4.2。姐，这是你爸留下的店，你就眼睁睁看着它烂成这样。南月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江泽说会帮我把店做大，我就信了。可后来我发现，钱全进了他的账户，采购是他的人，价格还比别人贵一大截。那男的还让你签了什么？姐，这不怪你，但从今天起，有我在，他别想再拿1分钱。姐，我再问你，他是不是总说你什么都不懂，说你离了他活不下去？他说我不懂经营，不懂市场，不懂怎么跟人打交道，说我除了会做几块糕点什么都不会。这就叫控制，先让你怀疑自己，再让你依赖他。他把你身上所有的价值都抹掉，让你觉得自己什么都不是，这样你就不敢离开他了。秦卫坊的手艺是谁的？是你的。回头客冲谁来，也是冲你苏婉晴。他江泽有什么？一颗黑心，外加一堆烂账，没你，他什么都不是。可是他说，这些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不懂怎么把店做大。他懂什么？他要真懂，你月销能从8万掉到3000，他要真懂，评分能从4.9掉到4.2吗？可是他说，这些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不懂怎么把店做大。他懂什么？他要真懂，你月销能从8万掉到3000，他要真懂，评分能从4.9掉到4.2吗？姐，现在你只需要回答我一个问题，你还想不想把秦卫峰做下去？想，我想把店保住，也想做回自己。够了，从今天起，我当你的嘴，也当你的底气，你只管把心思放手艺上，其他的交给我就行。妈，大舅，放心把婉晴姐交给我，有什么事我会替她撑的。我们这儿不招人，我是苏婉晴的表妹，也是新任店长。这糯米粉都结块了，还能用吗？凑合用吧，反正也没几个客人，扔了可惜，姓江的又该从工钱里扣了。我叫林南月，从今天起担任秦卫坊的店长。刚才的话我听到了，这几袋粉都扔了。扔了？这得多少钱啊？江总知道了又该……钱的事我来解决，食材的钱不能省，
客人吃进嘴的东西一点不能马虎。这袋粉别说做糕点，喂鸡都嫌不新鲜，你舍得用它做出来的东西给客人吃？扔！林店长说的对。林店长，那个江总那边，这店还是他说了算吧。他现在什么都不是，秦味坊的老板只有一个，那就是苏婉晴。把这一点记住了，以后就不会问错问题。你一个月工资多少？3500。工作内容呢？就收钱、理货、招呼客人呗。客人进店你抬头了吗？货架上的灰都能写字了，门口那盆绿植我打你3天没给它浇归水。你觉得自己值3500吗？你谁啊？凭什么这么跟我说话？我是新任店长林南月，我给你一次机会，从今天起，卫生全归你。客人进门3秒内必须打招呼，做不到另谋高就，做得到干满1个月涨工资。苏婉晴呢？苏婉晴呢？她突然叫我回来干嘛？我那边一摊子事儿呢。是我叫你来的。我一大早看了看，发现几个问题。过去3个月，面粉进价比市场高35%，糯米高40%，连芝麻都贵30%。孙先生，你解释解释。品质有保障吗？价格高一点很正常。高一点，30%叫一点。新源食品商贸有限公司的法人周小红是你老婆没错吧？你通过你老婆的公司给秦卫方供货，多出来的钱去了哪里？需要我帮你说吗？你这是诽谤！按照法律，我既可以选择和你协商整改，也能整理证据，向有关部门正式提交书面举报。2条路。第一条，多收的差价1周内退回来，采购权交出来，你主动离职，这笔整改记录我后续会向市场监管部门报备留存。第2条，我现在就整理全套资料，正式去递交举报材料，你选吧。等一下，顺便帮我转告江泽，这批采购违规线索我已建档备案在监管系统，秦卫坊马上要变天了。他多吞的每一分都得给我吐出来。苏姐，小林店长一来就把孙磊赶走了，竟然还把江总的采购权给撤了。南月，你是不是太冲了？江泽他……姐，你忍了3年，他们收手了吗？你守第1条线，别人就不敢碰第2条。你退第1步，他们就会逼你退第10步。你说的对，我怕了这么久，什么都没保住，我不怕了。这是你什么时候做的？熬夜做的。我学的就是电子商务，白天种地，晚上上网课，光嘴厉害没用，得真懂才行。南月，谢谢你。别谢了，换衣服跟我去店里。明天江泽出差回来就喊你过去，我倒要看看他有多厉害。他很会说话的。姐，我林南月这辈子最不怕的就是会说话的人。原来是表妹啊，从乡下来还适应吗？适应能力强着呢。你这办公室真不错，1个月工资多少？婉晴，我找你过来想谈谈店铺的事。店铺有什么事，江总直接跟我说就行。林小姐，店铺经营方面，说句实话，你还是外人。从昨天起就不是了，我是秦卫补新任店长。对，南月现在帮我管店。婉晴，你是不是听了别人挑拨？我做的一切都是为你好。3年月销8万掉到3000，叫为他好。店铺评分从4.9掉到4.2，叫为他好。把营收转进自己账户，让他连账目都看不到，这也叫为他好吗？江泽，你以为披张人皮我就看不出来你是狼吗？
你口口声声为他好，做的全是榨干他的事。你不叫未婚夫，你这叫寄生虫。苏婉晴，你就这么让你表妹羞辱我？南月说的没错，你做的那些事，我都记在心里。我以前不说，不是不知道，是不敢。可现在有南月在我身边，我不怕了。好，很好。你觉得离了我，你那个破店还能开下去？你表妹再厉害，能帮你变出供应商？世上不是只有一条路，你还想用供应商卡我们脖子？那你就试试呗。他一开口，我就觉得是自己做错了。那只手还在摁我的头。没关系，以后我给你灌输新的就成。灌输什么？有3句话，等我回去路上告诉你。第一句，秦卫坊是你的，谁也抢不走。第二句，你没对不起任何人，是别人对不起你。你比你想象的厉害100倍。我已经很久没亲手做过糕点了。江泽说我是老板，不用干活，其实是把我跟店铺最核心的东西割开了。豆沙熬到什么火候，看的是豆子颜色，听的是锅里咕咚的声音。早一分不绵，晚一分就糊。我爸说，这火候机器替代不了。那就不代替，你做的就是你的，谁也替代不了。红豆沙，第一锅，给你吃。少废话，认真熬，糊了我可不吃。你闻闻，就是这个味儿。咱们老板娘回来了。招牌红豆糕、绿豆酥、红糖糍粑、桂花糯米藕，4样核心，做到极致。每月推一款季节限定。这4样是苏姐拿手的。那定价定多少？以前江泽说定8块。姐，以后把你词典里江泽说3个字删了。东北有机红豆，老法土冰糖，熬一锅豆沙2个半小时，定价15块是良心价。万一客人嫌贵呢？万一客人嫌贵呢？嫌贵的不一定是你的目标客户，把你的手艺做到让人心服口服，15块他们会觉得值。这豆沙绵到什么程度？一口咬下去，豆沙先在你舌尖化开，糯米的弹，冰糖的甜，一层一层往外漾。这哪是吃糕点啊，这是在谈一场初恋。月姐太绝了，我都录下来了。别，还没正式开播呢，等我再研究研究那些大主播怎么玩的。话术还得有噱头，就和做短视频写小说一样。3家供应商全推了，一家说你们跟江总的事儿我们听说了，另一家开口报价比原来高5成。没有食材怎么生产？明天还要开直播。城东3个大型批发市场跟江泽的供应商圈不重夺，他的手伸不到那里。你什么时候做的这个？你睡觉的时候。打仗之前不得先把弹药库备好。大姐，这个糯米粉怎么卖？我是秦卫府的店长，用量不小，得长期合作。品质能保证吗？保证呀，都是老家自己产的，绝对不掺假。长期合作的话，麻烦给我最优价。行，批发价再打8折。小姑娘，是来顶替之前供应商的吧？小心点儿，前几天有人来市场挨个打招呼，姓江的，说谁给你们供货就是跟他作对。大姐，你怕吗？我做了一辈子批发，怕谁？他还能把整个市场买下来，只要你店站得稳，卖给谁不是卖？那我也跟您交个底，
我这人没别的本事，就是专治各种不服。他要是敢来您这儿捣乱，这张嘴保证让他后悔做这件事儿。好，就冲你这句话，你这店我攻定了。以后要什么货，提前打个电话，我给你留最好的。一言为定，我不会让你失望的。3家全搞定，价格比以前低2成，品质还好。今晚样品试做，明天正常供货。辛苦你了，姐。明晚我们开第1场直播，你出镜。我不行，我不会说话，会搞砸的。谁让你说漂亮话了？你做糕点就行，边做边把心里想的说出来就行。咱要的是真实。那你得在旁边。我肯定在旁边。有人敢说不好听的，看我不怼死他。林南月，你挺有本事啊，搞直播。跟你有关系吗？你那张嘴能帮你挡住接下来的事吗？好自为之。月姐，店铺评分从4.2掉到3.7了。什么情况？我们好不容易做起来的直播，好不容易攒的口碑，这些人凭什么没买过就乱骂？小雅，别哭。以前遇到这种事我会躲起来哭，但现在不会了，因为我知道我们什么都没做错。哼，江泽花钱买水，说明他没什么正经招了。那怎么办啊？评分再掉下去，平台会把咱们限流的。订单量刚开始涨。那我现在同步整理一下证据，提交平台官方法务投诉。这种下三滥手段，对付没准备的人还行，对付我们，他找错人了。今晚开应急直播，不卖货。陈姐，把食品经营许可证和卫生评级准备好。张师傅，后厨监控调出来，过去24小时1秒都不要漏。各位，今天不卖东西，我来做一件事，就是一条一条回应这些差评。另外，我想同步告知大家，相关恶意差评证据我们已公证留存，后续将委托律师依法追责造谣方。你们不是要解释吗？我现在就给。第1条差评，东西难吃死了，还卖这么贵。这位朋友，你账号3天前注册，一共发过3条评价，3条全是给我们的差评。请问你哪天来买的？买的哪一款？能不能把购买记录晒出来给大家看看？好，看来这位朋友还没找到购买记录，没关系，下一条。第2条，服务态度超差，店员爱搭不理。我们店一共3个店员，收银小雅，后厨秀芳姐，张师傅。能请你描述一下时间、地点和对方长相吗？对，你说清楚，我什么时候不理你了？第3条，听说卫生有问题。听说？听谁说？什么时候说的？要不要现在来？我亲自带你参观厨房，该说的证据我都说完了。最后，我想对那位花钱买差评的人说几句。你以为找几个新账号写几句脏话就能把我们的店搞垮？我告诉你不可能。这间厨房里每一锅豆沙都是文火熬2个半小时熬出来的，每一块红豆糕都是我姐亲手把关的。你花多少水军买不走我们一个回头客？买过我们东西觉得不好，随时来退来骂，我们认。没买过没吃过就拿着别人的钱来泼脏水，那对不起，我们不惯着。明天店里免费品尝活动照常，同城的朋友们欢迎过来。小林店长，你来看看这个，江泽联合了好几家竞品，推的产品跟咱们差不多，价格直接砍半，还在宣传里暗讽咱们是网红店炒作概念收割韭菜。这几天订单量一直在下降，新客转化率也掉了不少，要不咱们也降价，降到跟他们差不多，应该能抢回一些客户。不行，降价的后果是什么？利润被压缩，品质被迫下降，最后陷入价格战泥潭。他们家大业大，耗得起，我们耗不起。我们的核心客户在乎的是食材和工艺，不会因为低价就被吸引走。他们和我们不在一个赛道上，应对方法不是降价，是升级产品线，推更高端的限定款，优化服务体验，用品质创造溢价，彻底避开价格战。
姐，这些你什么时候想明白的？你每晚研究这些，我也跟着看了。以前不敢想的事，现在想一想，发现也没那么难。桃花酥和玫瑰蜜酿2款季节限定，定价比常规款高3成，主打高端送礼和自用犒赏。这层次感，外酥内绵，花瓣腌制的甜度也刚好，绝了！苏姐为这2款试了不下30版，我看着她调的。桃花要选半开的，腌制时间差1小时，口感就不对，是我爸传下来的方子，以前一直没机会做。这款桃花酥的配方，是我爸有一年春天在桃花树下琢磨出来的。苏老板，原材料全线涨价，你们店的供货价也得往上调，按原来的价格，我这边没法做。这个价格我不接受。苏老板，我这行做了10几年，得罪了我，你在这圈子里可不好找替代的供应商。你不想做可以不做，但我苏婉晴不会被人拿捏。行，按原价签，按原价签。说那句话的时候，我心里其实很害怕，但你说了，怕归怕，我不想再当以前那个苏婉晴了。那个苏婉晴已经被江泽吃干净了，现在的苏婉晴是新的。那重生的苏婉晴怎么样？感觉还不差。何止是还行，你现在的样子连我都佩服。江总，联合做价格战的3家商家，有2家今天通知退出了。他们说利润太薄，再撑下去自己也要亏。还有，上周又有2个老客户正式解约，圈子里都在传您跟秦卫芳的事儿，说您……说我什么？说您连自己未婚妻的店都搞不定，还背后做手脚。滚出去！对，我不管你用什么办法，搞到他们内部的人，弄到证据，这一次我一定要让他们彻底翻不了身。一个农村女人能撑起一个品牌，好啊，有本事让我看看。月姐，苏姐，出大事了！别慌，怎么了？这根本不是我们的厨房，这发霉的红豆、浑浊的配料全是假的，拍的角度也不对。没本是后期加上去的，这组照片是专业处理的，不是随便拍的，是有人花钱在操作。评分1小时掉到3.2，评论区全在骂，还有人说要向监管部门举报我们。我们明明什么都没做错，他们凭什么这么骂？这帮人太缺德了！我要是知道是谁干的，非得……婉晴，看到新闻了吗？我早说过，网红路线不是正经生意，那些自媒体我认识，可以帮你打招呼把稿子撤了，但你得答应我一个条件，让你表妹回农村去，把经营权交还给我，以前的事儿我可以不计较。江泽，那些照片是你叫人弄的吧？你图什么？秦卫房是我爸留给我的，你不是一直看不上吗？为什么非要把它从我手里抢走？因为你怕我没有你也能活得好，怕证明从始至终我都不需要你。你的面子，那点可怜的控制欲其实就是个笑话。苏婉晴，你想打垮我就光明正大来，别再说假惺惺的话。我听够了。南月，我把那些话说出来了。做完以后，我发现原来也没那么难，本来就不难。你以前只是被一只手摁着，现在你已经站直了。去年9月、10月、11月，每个月都有。你什么时候整理的这些？从决定不再让江泽插手那天起。他以前总说我不懂经营，不会管账，可他不知道，每一批食材的检测报告我都偷偷留了复印件。
这硬盘呢，也是偷偷留的？对，安装监控的时候，江泽说没必要，我自己掏钱安的，半年无间断，每1分钟都有记录。原来他早就给自己留好了后路，只是以前没人帮他把这些东西变成武器。好，既然证据都在，我们就不打没准备的仗。第一步，全部质检报告扫描上传，1份不留。第二步，半年后除监控逐帧筛查，找出所有能证明我们操作规范的片段。第三步，请第三方检测机构做加急产品检测，今天送去，3天内出结果。3天后，我们就让所有人看清楚秦味香的厨房到底干不干净。10分钟破2万了，还在涨。各位朋友，晚上好。今天我不说废话，只用证据说话。这是我们开业至今的全部食材检测报告，一共26份，每一份都有 CMA 认证检测机构的盖章、日期、批次、检测结果全部可查，欢迎截图核对。第二份半年无间断的厨房监控录像，任何人任何时候都可以来店里调取完整监控，我不怕查。这是我们委托第三方检测机构做的最新报告，指标全部符合国标准。报告上有编码，随时可以上网查询。最后，我想问那些写文章说我们使用梅县食材的人，你们的照片是从哪儿来的？敢不敢把原片交给专业机构做司法鉴定？如果鉴定是伪造，敢不敢承担法律责任？问得好，支持起诉，之前骂的人呢，出来兑现。好，证据念完了。我知道有些人觉得报告太枯燥，看不懂，没关系，我来给你们翻译翻译。那篇文章说我们红豆糕添加剂超标。红豆，东北，有机红豆采购单在这里。冰糖，四川老法土冰糖检验报告在这里。植物油，中粮集团出品，检测证书在这里。就这些，没了，没有任何添加剂。你们吃到嘴里的甜味是冰糖文火熬出来的，不是糖精勾兑的。这个绵密感是2个半小时手工熬煮的结果，不是什么增稠剂调出来的。还有人说我们直播现做是摆拍，我们每天直播制作全过程，几千双眼睛看着，怎么摆拍？用魔法吗？还是我们花了3个亿做了个特效厨房？转发量爆了，那2篇抹黑文章开始为我们发声了。月姐、苏姐，评论区风向全变了。第3家发了致歉声明，说信息核实不严谨，向秦卫坊抱歉。截图全部留证，一个字都不要漏。这几天像打了一场仗。以前江泽说我什么都不行，我就信了，觉得自己真的什么都做不好。现在才明白，他说那些话，是因为他怕我觉得自己不行。只要我觉得自己行，就不会再任他摆布。你说对了一半。他怕的不只是你觉得行，他怕的是你发现一个事实，你本来就比他强。他江泽只会用点见不得光的手段，根本登不上台面。你呢，有实打实的手艺，善良但不软弱，你俩根本不在一个赛道。他在阴沟里算计怎么绊倒你的时候，你已经跑到他看不见的地方去了。以前觉得我爸把这间店留给我是一份负担，怕做砸了对不起他。我现在才明白，这是他给我的礼物。他留手艺给我，就是想让我活得有底气。可惜我花了3年才想明白，现在明白也不算太晚。保留老店的木质色调和手工温度，加入年轻化的视觉元素，这叫守正出奇，守住传统，敢于创新。姐，你现在说话越来越有老板样了，跟你学的。苏姐，新招的2个学徒下午来报道，一个叫小梦，一个叫小刘，简历我都看了，
挺老实的两个小伙子。辛苦张师傅带他们。扩店之后人手确实不够了。新店新人新气量，姐，你怕不怕？以前怕，现在怕归怕，做归做。小伙子手挺快，以前干过。在家帮过厨，会一点。张师傅，您多教教我。张师傅，这些食材要放冷柜还是常温？红豆、糯米这些干货放常温货架就行，鲜货和需要冷藏的放冷柜，温度调好了，别乱动。南月，你有没有觉得有点太顺利了？怎么说？粉丝涨到8万，月销破20万，上电视台，扩大店面，一切都在往上走。可我心里总不踏实。江泽不是轻易认输的人，我还总是回想起他电话里说的那些话。你想的没错，他越安静，越说明在憋大招。可现在跟以前不一样了，店里的每一个环节都在我们掌控之中。供应商是我们自己找的，后厨有监控，账目我们自己管。他想搞事，除非什么？你把话说完。除非能从内部下手。姐，新招的2个学徒小梦和小刘，背景你深查过吗？看了简历和身份证，没往深里查。你觉得有问题？调出来看看就知道了。停，倒回去15秒。他在干什么？他动了冷柜的温度设置。张师傅睡了没？店里出了紧急情况，麻烦你立刻过来一趟，叫上秀芳姐。冷柜温度被调到了常温档，这里面是明天发布会要用的鲜货食材，鲜奶油、鸡蛋液，还有泡好的红豆。天哪，这红豆已经有酸味了，鲜奶油也分层了。这些东西要是用上去，明天来的客人吃了全得闹肚子。所有食材全部销毁，连夜重新准备。从现在起，后厨只留我们4个人，任何人不准靠近。时间够了，泡豆调味、熬豆沙、清洗器具，我们各司其职。张师傅负责熬制核心馅料，秀妍姐准饼皮，我和苏姐打下手。可以了，这锅成了。颜色漂亮，火候正好，比我熬的还到位。要是让那个白眼狼得逞，我这辈子都过不去这个坎儿。你们通宵了？锁店门。发布会开始之前，任何人不准进后厨。出什么事儿了？有人想毁了我们的发布会，现在没时间解释，按苏姐说的做。小梦，今天后厨不用你帮忙，去前厅帮小雅布置发布会场地。行，月姐，我这就去。他是受人指使的，肯定有人指使。一个学徒没有动机，也没胆子干这种事。欢迎欢迎，请在这边入座。感谢各位今天来到秦味坊新品发布会。桂花糯米藕的配方是我爸30年前在桂花树下琢磨出来的。低糖版的研发是因为一位老顾客说，他妈妈得了糖尿病，再也吃不了甜食了。我想让阿姨也能尝一口。感谢表妹南月帮我找回自己，感谢每一位伙伴，也感谢在最困难时没有放弃我们的顾客朋友们。苏女士，就在刚刚，网上有人爆料你们后厨使用变质食材，还配上了今天上午新鲜拍摄的照片。这位记者，照片能给我看看吗？
这些照片拍的不是我们店，光线方向跟我们后厨窗户位置完全不符，而且我们后厨所有操作24小时不间断监控，随时可以调出来对证。从今天开始，秦卫坊后厨全天候开放直播，任何人任何时间都可以实时看到操作全过程。这是今天早上送检加急的4份食材样本报告，红豆、糯米、面粉、鲜奶油全部合格，有盖章有编码，随时上网查询。我不知道你的照片从哪儿来的，但我很愿意现在就调出过去24小时完整监控，跟你那些照片放在一起比对。如果你觉得照片是真的，我们大可以一起去派出所，请公安部门做司法鉴定。请问您是城市观察自媒体的王伟吗？我们接到举报，有人涉嫌蓄意破坏食品生产经营秩序，请您配合调查。放开我！你们凭什么抓我？小梦，苏姐对你那么好，你的良心呢？就是他，昨晚一个人留在店里，在冷柜前面鬼鬼祟祟待了好几分钟。他故意把冷柜温度调成了常温，里面所有鲜货食材全都变质了。我们4个人连夜重新赶制，才没耽误。你知不知道，你差点就把发布会毁了。小梦，那个人给了你什么好处？是江总，他说只要我把冷柜温度调了，让食材坏掉，发布会出了事，他就给我3万块。他还说事后帮我介绍去别的店上班，工资比这里高。不关我的事，我也是收了钱来的。江泽说只要我在发布会现场发难就行，那些变质食材的照片全是他找人提前拍好给我的。各位都听到了，这是一场有预谋的恶意破坏，指使者是谁，证据指向哪里，大家都听明白了。我们秦卫坊从始至终，食材干干净净，操作规规矩矩。昨晚发现问题后，我们连夜销毁了所有变质食材，全部重新制作。这些都是凌晨2点到早上8点，我们4个人一锅一锅新做出来的。苏老板，好样的！发现问题自己先处理了，这种店才让人放心。今天的品鉴环节照常进行，这些糕点是今天凌晨新做的，我自己尝过，很新鲜，请大家放心品尝。各位，其实今天我想借着这个机会，正式向大家介绍一个人，我的表妹林南月。秦卫坊能走到今天，一半的功劳是她的。她教会我一件最重要的事，做人不能太软，该硬的时候必须硬。你退一步，别人就会逼你10步，守住底线才是真正的善良。月姐好样的！月姐好样的！我林南月从农村来，大道理不太会讲。我妈教过我一句话，人活着得对得起良心。你做好事不一定马上有好报，但做坏事一定会有报应。江泽做的这些事，法律会给他一个说法，而我们秦卫坊会继续做好每一块红豆糕，因为我们就是靠这个吃饭的。今天的事不影响大家品鉴，张师傅和秀芳姐通宵做的，比平时还好吃，大家敞开了吃吧。南月，今天最让我痛心的不是江泽，是小梦吗？他才20出头，为了几万块钱就能给别人当刀子使，他难道不知道这是犯法的吗？他一定知道，但他觉得不会被发现。可我们还是发现了，因为我们不傻啊。等他判完了出来，如果他想重新做人，我可以再给他一次机会。姐，他是要毁你的人，差点让你身败名裂。我知道，但没有人给他一次机会，他以后还会走歪路。我以前也是因为没有机会，才一直被江泽控制。当然，前提是他真心回国，
如果他只是装模作样，我也不会心软。如果他真愿意改，那咱到时候就拉他一把。南月，你知道吗？以前我分不清善良和软弱这两样东西，现在我分得清了。善良是不愿伤害别人，软弱是不敢保护自己。姐，你真的变了，变成了你应该成为的样子。一群废物，连这点事都办不好。你们凭什么闯我的办公室？有搜查令吗？江泽先生，我们依法对你涉嫌商业诽谤等行为进行调查，这是搜查令，请你配合。可你们有证据吗？相关文书手续齐全，你可以查验内容。他们怎么可以？江先生，请您配合我们回去调查。林南月，你是专门来看我笑话的？一个从乡下来的野丫头，靠一张嘴皮子就把我3年的经营全毁了，你现在是不是很得意？江泽，你到现在还以为是我毁了你，毁掉你的是你自己的贪心，凭你的脑子未必赚不到干净钱，可你偏偏选了最脏的路，吸人血，把人往死里整。你这几年是怎么对我姐的？你是在拆别人的骨头熬自己的汤。你懂什么？没有我帮他，店早倒闭了。把营收全管进自己口袋，让他连账都看不到，叫帮他。江泽，你最大的错误就是小看了我们姐妹俩。你觉得我姐懦弱不敢反抗，你觉得我土翻不起浪，可你忘了兔子急了还咬人呢，何况我们不是兔子。进去好好改造吧，记住一句话，你骗得了别人一时，骗不了一世。从你第一次开口对他说你什么都不行的时候，你就已经输了。那不是秦卫坊那个渣男吗？终于被抓了，活该，连自己未婚妻都坑，什么东西？你刚才都跟他说了什么？我告诉他，他不是输给了我，是输给了他自己。走吧，我们回家。你也是看了那个发布会来的？那可不，那位老板太硬气了，必须支持。红豆糕又卖完了，小雅，让客人稍等，下一锅马上出炉。这生意好的，我连喝水的功夫都没有了。秀芳姐，你歇2分钟，我先去应付前台。老板娘，你们现在这么火，趁热度涨价呗，反正排队的人多，涨10块8块，照样有人买。越是排队的人多，越要把品质做好。人家是因为信任来的，我们涨价就是辜负这份信任。不光不涨价，品质还要比之前更好。以前我害怕没人来，现在人多了，我反而更害怕，怕辜负了他们。怕辜负才不会辜负，有怕才有劲儿。姐，现在你越来越像个真正的老板了。秀芳，你别搓手了，搓得我心里也跟着慌。我这辈子第一次进法庭，能不慌吗？苏姐比我们镇定多了。证人小梦，是谁指使你在秦卫坊新品发布会前对食材做手脚？是江泽江总，他给了我3万块，说事成之后帮我安排下一份工作。被告的行为属于商业竞争中的不当手段，主观恶意程度有待商榷，且被告此前并无违法记录。证人王伟，谁向你提供了用于抹黑秦卫坊的虚假照片和文章？是江泽，他给我转了钱，让我在发布会现场站起来提问发难。文章和照片全是他找人弄的，我只是收钱办事。完了，全完了，3年布局，最后被一个乡下丫头和她那张嘴给毁了。姐，你还好吗？挺好的，从来没有这么好过。
现在宣布休庭，择日宣判。苏姐，刚才那句话你听到没？挺好的，从来没有这么好过。听到了，看来这次她是真的放下了。3个月的官司，总算有了说法。我看她在被告席上那张脸就来气，当年多能装啊，人模狗样的。现在呢？苏姐，你刚才从她旁边走过去的时候，她是不是想跟你说话？南月，你妈走的时候，你是什么样的心情？一半空，一半满。空的是世上少了一个最疼我的人，满的是他留给我的东西太多，够用一辈子。他跟你说了什么？他说一个人可以穷，但不能低头。说我嘴厉害，不是毛病，是我最大的本事。让我到了城里也别改。有时候我觉得，你妈不只是你的妈，她像是派了一个使者来救我。什么使者？你呀。如果没有你，现在的我是什么样子，我都不敢想呢。没有我，你迟早也会站起来的。你只是需要一个人适时的拉一把而已。我划了火柴，但走路的是你自己，每一步都是你自己走的。这家分店将专门招收因身体残疾找不到工作的年轻人，免费教他们手工食品手艺，包食住，学成后直接留店工作。姐，你怎么想到做这个？因为我以前也是一个残疾人，只不过不是身体上的，是心理上的。那时候觉得自己什么都不会，离开了江泽就活不下去，那种感觉跟被困在动不了的躯壳里没有区别。手艺救了我，我想用同样的方式救别人。谢谢你，我从来没想到我女儿也能做出这么好吃的东西。我一直担心她长大了没办法独立生活。她没有问题的，她比你想象的厉害100倍，手艺能救人。我爸的手艺救了我，现在能救更多人，我觉得值得。苏婉晴女士，恭喜您！很多人说您的故事是一次完美的逆袭，从被压榨到独立创业，从濒临倒闭到今天的成就，您自己怎么看？我不觉得这是逆袭。逆袭的意思是从下面爬到上面，但我从来不觉得自己在下面，我只是回到了我本该在的位置。秀芳姐，你听到没？回到本该在的位置，太绝了！听到了，听到了，你别咬我了，我眼泪都快被你摇出来了。那是我老板，从一个快倒闭的小店做到今天这个奖，我跟你说，他值得。妈，您说的对，善良是不愿伤害别人，软弱是不敢保护自己。现在姐已经分得清了。南月，你记不记得来我家的第1天晚上跟我说过一句话？哪句？你说，姐，别怕，天快亮了。记得。那天你瘦得风一吹就能倒，缩在沙发角落里掉眼泪，我看着心里就想，这得是被欺负成什么样了。以前我总觉得自己不属于这里，走在街上看到那些高楼，觉得那是别人的世界。现在不一样了，这座城市有一部分是我的了。秦微坊是我的，这间店是我的，后厨那口熬豆沙的锅是我的，那些学员的笑容也是我的。还有呢？还有，你这个表妹也是我的。这个位置做开放式厨房，顾客能看到全部操作过程。那边做体验区，可以现场 DIY 糕点。Lab 店这个名字你是怎么想出来的？
传统手艺加潮流体验，让年轻人觉得做糕点是一件很酷的事，不只是吃，是玩。线上商城下周正式上线，冷链物流已经对接好了，你负责产品研发，我负责品牌运营，分工明确。你现在说话越来越像个 CEO 了。我不就是个 CEO 吗？品牌运营总监，管着3家店10几个员工。虽然跟当初一样，还是靠这张嘴吃饭。当初你说光嘴厉害没用，得真懂。现在你是真懂了。这次我们要让大家都知道，有一家做手工糕点的店，老板是2个从农村出来的女人，不只是老城的人知道，是全城都知道。以前在村里，所有人都说我这张嘴是毛病，太厉害，太不饶人，太不像个姑娘家。只有我妈说不是，她说你只是该说的时候从来不憋着，这是对的，到了城里也别改。所以你一直没改。改什么？没了我这张嘴，江泽能被怼进牢里，孙磊能认账走人，那些水军能被当众撕破脸。南月，你想不想你妈？天天想。妈，我没改，到了城里也照样不怂。婉晴姐的店我守住了，她的底气我也守住了。第3家店马上开业了，您和大伯在天上看到了吗？他在说什么？他说：“苏姐，我没给你丢脸。”何止没丢脸，你做的比很多老手都好啊！苏姐，我这批酥皮成了，你看这层次有17层呢。漂亮，比上个月又进步了。不是我们在帮他们，是他们证明了每个人都有价值，只是需要有人给机会。他说他下个月可以正式上岗了，你比你想象的厉害100倍。哇，月姐，这个数字在掉，订单一直在掉。冷链物流今天正式上线，全国48小时送达，覆盖200多个城市，首小时订单量破300，北京、上海、广州、成都，还有更远的。姐，怎么了？这个地址是我老家小镇的，有人从我们镇上下单买了我做的红豆糕。姐，你看，你的红豆糕现在不只属于这座城市了，他们可以寄到全国任何地方。从你们小镇出发的手艺，现在全国都在吃。苏姐，是江泽。他还敢来，我去赶他走。我自己去吧，有些话我还是得自己说清楚。我知道我没资格来，在里面这1年，我每天都在想那些事。我今天来，就是想亲口说声对不起，我也不图你原谅，就是想让你知道，我后悔了。你说你后悔了是你的选择，我尊重，但我们不必再有交集了。我不会记恨为难你，也不会阻拦你在这条街上正常行走。我只是单纯的希望我们2个别再碰面了。姐，你能放下心结，选择谅解，格局真的开阔了。在心胸这块向你多多学习啊。苏婉晴女士，欢迎您。今天您想跟大家分享什么？我想讲一个故事，一个关于我自己的故事。4年前，我连跟未婚夫说一句我不同意都不敢，所以他让我做什么我都同意，因为我觉得离了他，我活不下去。后来我表妹来了，她问我，你想不想做回你自己？
那是第一次有人问我这个问题。我说想。我半夜重新系上围裙，做了第一锅红豆糕，那是我3年来第一次闻到自己熬豆沙的香味。我哭了很久，但豆沙没有糊。我表妹之前教了我3句话，今天我想把这3句话送给在座的每一位。第一，你的价值不需要别人来认可。第二，你没有对不起任何人。第三，你比你想象的厉害100倍。你不是不行，你只是还没有发现自己有多厉害。苏姐，我听了你的故事一直在哭，我老公也总说我不行，做了10年的家庭主妇，想开店被他骂了10年。今天听了你的话，我决定回去就提离婚。你说的对，我不是不行。你可以的，相信自己。这个裱花水平已经很专业了，你差的不是手艺，是说我能行这3个字。我突然觉得我们做的红豆糕在救一些人，不是红豆糕在救，是你在救。你用自己的故事告诉他们你可以，你们也可以。姐，你现在做的事情比开店大多了，大舅留给你的手艺已经不只是一门手艺了，你现在在用它点别人的灯呢。南月，婉晴，你们可算回来了。南月，你这丫头走了这么久也不回来看看。王婶儿，您身体还好吧？我这不是回来了吗？这是婉晴，变了，圆润了，脸上有光了，以前瘦得跟纸片似的。婶儿，我挺好的，南月照顾得好。快去看看你妈吧，坟头的草我帮着除了，但总归得你们自己来。妈，我带姐来看您了，跟您汇报一下，江泽已经进去采过缝纫机了。姨妈，上个月晚去女性创业者论坛做了演讲，台下好几百人，好多人都哭了。您在天上一定在替我们开心吧？妈，您说到了城里也别改。我没改。这张嘴还是那么厉害，谁欺负人我就怼谁。您交的差我也完成了。妈，您就安心吧，我和姐一定会越过越好的。姐，我想好了，以后我想帮更多像你一样的人。你难道要做咨询吗？不是做品牌孵化，帮那些有手艺但不会经营的人，就像当初帮你一样。我要帮他们搞定供应链，做直播，怼水军，撕合同，全流程陪跑，把他们该拿回来的一件一件拿回来。你这是要把铁嘴做成品牌啊？对，就叫铁嘴护航。我的嘴还是这张嘴，但要帮更多人。以前你只护着我一个人，现在你要护着一群人，不够吗？够，可太够了。以前我只知道帮我妈，帮你，后来我发现需要帮忙的人太多了，只要还有人被欺负、被控制，说不出话来，我就继续当那张嘴。你前夫的合同，经营权归他，利润他抽60%，你连账目都看不到。这跟江泽当年给我姐签的，一个模子刻出来的。他说我不懂做生意，签了他帮我打理。我做了10年粽子，现在连能不能继续做都要他点头。他懂个屁！你的手艺是你的，粽子是你一个一个包出来的。从今天起，我教女正谈判、发声明、做直播，他占你的，我帮你一件一件拿回来。林姐，我的店今天正式开业了，这是开锅第1支，给你的。这手艺绝了，你前夫还想霸占，他配吗？小林，以前我觉得自己就是个废物，现在我知道我能行。何况你那张嘴就像是我的定心丸啊！我不是你的定心丸，你自己才是，我只是帮你把话说出来。还有，有一说一，这粽子是真的好吃。又在看你的江山。姐，你看这面墙，37家。3年前揣着蛇皮带来这座城市的时候，我连自己能待多久都不知道。现在你有了自己的事业，自己的使命。37家店的背后，是37个被你从泥潭里拽出来的人。你咋不说秦卫坊也有5家分店了？你这个城市女性创业导师可比我风光多了。反正我说不过你。
我昨天才刚怼跑一个想赖账的供应商呢。那就好，初心没变。改什么？我妈反正说了，到了城里也别改。我每天提醒自己100次。妈，您看到了吗？家人们，今天秦卫坊7周年，张师傅当街熬豆沙，免费试吃，同城的赶紧来！苏老板，我买你家红豆糕5年了，从你那个小店只有2张桌子的时候就开始买，现在你们做到这么大，我看着都高兴。阿姨，我记得您第一次来的时候说，这红豆糕跟我小时候吃的一个味儿。姐，你看那边。5年前这时候，我一个人缩在出租屋里掉眼泪，觉得自己什么都守不住。现在呢？现在站在这条街上，看着这些人，我觉得什么都值了。各位街坊邻居、老顾客、新朋友，今天我不说漂亮话，只说几句实在的。5年前我揣着蛇皮袋来这座城市，兜里没几个钱，靠的就是一张嘴、一颗心。有人问我，嘴这么厉害，不怕得罪人？我说，该说的话就得有人说，该出的头就得有人出。世上不是只有一个林南月，也可以是每一个你。从今天开始，秦卫坊正式启动手艺回家计划，每年免费培训20名残障学员，帮他们靠手艺养活自己。我爸传给我的这锅豆沙，不只属于我，它属于每一个想做回自己的人。姐，天真亮真好看啊！是啊，真漂亮。